你平日里不是一向最端正持重吗？怎么今日薛叔区区几句话，就将你扰得心绪大乱？你可有想过，他若不是担心自己没有胜算，又何苦来寻你这一遭？我当然知道，我也不全是因为他。方才你也听到了，连公主殿下都默认未来的临淄王妃是薛叔。我纵因恋慕殿下而参加选妃，可是我若落败， 不仅会让我自己失了脸面，还会连累江府，成为京中笑柄。人不该为了别人的目光而活，而是该为了自己的心。从你救下秦贵妃开始，你不就已经打定主意要走这条路吗？如今为何又怯懦？雪宁，并不是所有人都像你这么有勇气的。这世上， 除了别人的眼光和自己的心意以外，还有一种东西，叫做命运。倘若命运注定如此，就算我与之抗衡，又能如何呢？ 命运吗？